可是我以为这首歌就是 K1 呢。No，K1 我又没有写他的歌，但是不红，就想算了，不要听。这首歌竟然有融入五五六。来，下一题来了，下一题来了，眼睛看好。好。啊啊 ！BAD， 不愧是老艺人，不愧是老艺人。我猜你们文艺就是会老，怎么说？来，而且我还知道，而且我还知道 BAD 的 A。